How bad is she? Shouldn't we tell her? Really 呀？咋啦？咋不说话呢？大家好，我们是苏阳随波。今天想看部好电影吗？这一次要介绍的是横扫了多项国际大奖，并获得了本届金球奖最佳女主角的《别告诉她》The Farewell。故事叙述一个移民到美国多年的华人家庭，得知住在中国老家的奶奶罹患了癌症，剩下三个月的寿命。为了不让奶奶伤心，他们决定与家人联手隐瞒病情，并且以孙子结婚作为借口，让全家团聚在奶奶身边。爱与欺骗本身就是一个极具戏剧化的主题，但更戏剧化的是当我们发现原来女主角的原型就是华裔导演王子异本人。她的奶奶在2013年被诊断出罹患癌症，她与家人对于要不要向奶奶揭露实情起了多次冲突，但也因此将这段经历记录了下来。当她向各大制作公司提案拍摄计划时都被拒绝了，直到2016年上广播节目述说这段经历获得了许多回响之后，王子异才找到了开拍的机会。更加戏剧化的是，直到2018年夏天，还硬朗健在的奶奶在得知孙女要拍摄电影时，希望表示她可以回家中取景，这样才能常常看到自己的宝贝孙女。王子异于是决定回中国长春拍摄，并且邀请了奶奶的妹妹在电影中饰演姨奶奶这个关键的角色，来确保电影的真实性。所以现在全世界都知道了奶奶的故事，但是奶奶本人还是不知道发生了什么事，也不知道孙女拍了部什么电影。这实在是令我们忍不住好奇，要是这部电影之后也入围了奥斯卡，那这个秘密还可以保守到什么时候呢？在今天的节目里，我们会先介绍剧情大纲，并且借由电影中一个很重要的象征鸟来分享电影教了我们的事，也在影片的最后列出了一些电影的有趣花絮。在继续看下去之前，请先打开字幕订阅我们的频道，并且按下小铃铛，就不会错过新影片上线时的通知咯。比利住在纽约，是一个努力逐梦的艺术家，但在生活的各个面向上，他似乎都遇上了瓶颈，不仅没能争取到古根汉研究金，还赊欠租金，生活窘迫。无奈之下，也只能在家人面前装模作样，内心却也十分的空虚沮丧。就在此时，比利发现最疼爱他的奶奶得了肺癌末期，但父母与家中长辈却说好不能让奶奶知道真相，还设计了一场堂弟的婚礼，让大家能够回去团聚，见奶奶最后一面。因为老是藏不住情绪，他被要求不能现身，但是父母前脚刚走，他后脚就赶回长春，出现在大家面前了。因为 Billy 不仅无法认同欺骗奶奶的决定，也无法谅解当年因为父母的决定让自己不能见到爷爷的最后一面。 Billy 隐忍着对奶奶的悲伤与不舍，却同时还要面对家人的质疑以及各种文化冲突，他仿佛陷入了天人交战，在说与不说之间找不到对与错。说到鸟，你会想到什么呢？自由自在，小巧可爱，还是象征着好兆头呢？我们联想到的是许多有关于鸟的譬喻或成语，不管是夫妻本是同林鸟，倦鸟知返，还是人作鸟兽散。除了凶猛的老鹰或是抽象的凤凰等等，我们对于一般小型禽鸟的印象似乎多为群体生活，并在树上筑巢，出外觅食，定时回巢，翩然出现又消失在眼前，就像是人有悲欢离合一样。而在《别告诉他》里，编导王子异就运用了鸟来影射个人与家族的关系，而这些意象也都出现在电影里的重要转折处。所以接下来我们会借由这几段剧情来解析《别告诉他》教我们的事。电影开始没多久，失忆的 Billy 在他纽约的租屋处里看到了一只迷路的小鸟，那个时候的他就像是这只鸟一样脆弱无助，不知道未来的方向在哪里。后来他得知了奶奶的病情，不顾家族长辈们的反对，毅然决然地飞回了长春奶奶家。奶奶很高兴，因为一家人已经几十年都没有相聚了。不仅丈夫早逝，小儿子一家移民美国，大儿子一家又长居在日本，自己除了后来找的一个老伴，也只剩下妹妹待在身边互相照料着。吃团圆饭时，许久未见的一家人虽然挂念着老人家的病，但心中却还是压着过往的心结，互相比较孩子的成就。在美国要多长时间才能挣上$100,000啊？很长时间。真的假的？在中国都是分分钟的事儿啊。可不呗，生活不只是钱，钱买不了很多东西。那如果在国内这么好赚钱，干嘛还琢磨把宝送到美国读书啊？这样机会多嘛。啥机会啊？说不定他去了美国就跟我们家 Billy 一样，对钱不感兴趣了，他只在乎自己想做的事儿。
家人间的尴尬、怨怼以及咽不下的那一口气都在餐桌上表露无遗。初来乍到的 Billy 对家乡感到很陌生，除了奶奶，其他的家人对他而言也很疏远，但自己却又被迫住在附近的旅馆。他感觉除了客观环境上的距离，在情感上自己在家里也总是格格不入，而奶奶对他而言不只是最疼爱自己的亲人，更象征着那已然逝去的美好童年一去不复返。着急不已的他问遍了长辈们，欺骗奶奶是对的吗？直到自己发现，原来奶奶也曾经这样瞒过生病的爷爷。因为大人们相信，老人家若知道自己得了不治之症，反而会因此恐惧而失去了求生的意志，更快倒下去。而且从他们的角度看来，也不认为奶奶会有什么遗愿需要完成，这让 Billy 更加困惑与挣扎。没多久，他在旅馆里又看见了另一只驻足在窗台上的迷失小鸟。Billy 在婚礼前夕又跟母亲起了冲突，他责怪父母当初移民的决定，责怪当年没能见到爷爷最后一面。一直以来父母说是为了他好，却让他突然的失了根，惊慌的活在无知当中，所以他冲动的提议要留在长春，守护自己仅存的归属感。堂弟的婚礼生动地体现了传统家族中的迁就、尴尬与压抑的情感。奶奶全程主导喜宴的菜色与新人的婚纱照，急救章的宴客场合也是闹哄哄的笑料百出。新人在台上尴尬对唱，餐厅请来了声乐表演，一家人坐成一圈划着小鸟酒泉，对新郎轮流催酒。再怎么荒谬的情节，似乎在这一场婚礼上都显得毫不违和，就像是全世界都联手起来一起欺骗奶奶一样的荒谬。但是 Billy 看着笑开怀的奶奶，看着痛哭的新郎与大伯，他一夕之间改变了。总是畏畏缩缩的他收拾起自己的情绪，主动向长辈们问好，上台致辞。他从冲突与隐忍中学会了释放与收敛，现在的他似乎理解了在这里的家庭意义，原来是要一家人分担着喜怒哀乐，承担着整个家族的责任。当婚礼结束，他听到不知情的帮佣要去拿诊断报告书，反而开始担心真相会被揭露，领着家人冲去护卫诊断报告，保守这个现在他觉得很重要的秘密。家人们的心里充满了爱，只是有时表达的方式很怪。 There's always love in the family, only sometimes they express it somewhat strangely. 当老家树上的鸟儿飞离鸟巢，也代表了 Billy 与家人要再度离开的时候。与奶奶告别时， Billy 坦诚自己没有拿到研究金，但奶奶却鼓励他，要他对自己好一点，更不要轻易的放弃梦想。奶奶说，生活啊，不光是你去做什么，更是你如何去做，就像是呼应了大家选择用这样的方式来陪伴奶奶一样。 Billy 正视了自己曾经想要逃离纽约的心态，也从奶奶那里汲取了满满的爱与能量，支撑着他再度面对挑战。一个家庭有时候就像是一幅工整的山水画，乍看之下一切都很美好，但定睛一看就会觉得哪里怪怪的。每个个体都有他不满的地方，但有时却被迫扮演自己不能接受的角色，不想做的事，表面上恭恭敬敬，内心却暗潮汹涌，但似乎为了家族的使命，为了这幅画的和谐，各自做出了牺牲与妥协，却也在这无法割舍的怨怼中看到了爱真实的面貌，给予了自己去面对外界的勇气。直到电影结束，我们发现善意的谎言到底是对是错，不仅 Billy 没有找到答案，甚至连导演与观众也都难以做出任何的定论。王子异导演在专访里有提到，很多人问他，这到底是一部喜剧还是一部纯戏剧，观众如果在不该笑的地方笑了，是不是很不适当，很不应该？但他说，其实他从来没有想过要替这部电影分类，因为现实中所遇到的事情，何尝不是笑中带泪，泪中带笑呢？这也让我们联想到脑筋急转弯里面， Riley 长大之后，脑中就不再出现纯色的回忆球，因为那些混着五颜六色的回忆是他成长的代价，要学着接受在大人的世界里，情感总是五味杂陈的。同时王子异导演也想借由别告诉他来提醒观众去思考，要如何用尊重与开放的心态来面对深爱的人有着与我们不同的想法，去彻底的感同身受他们的困境与难题。有时你能陪家人做的事，会比你能替他们做的事还珍贵。 Sometimes what you can do with your family is more important than what you can do for them. 除了以上的议题，别告诉他其实也触碰到了移民者的心理处于两个国家的分裂感与认同感，也透过了大伯去提到生命在东西文化中被看作群体与个体的本质差异，以及对于身份认同的宣告，让观众跟着 Billy 从家庭里的挣扎更上升到了民族与文化的认同。其实讨论这样的议题很容易会显得太过严肃死板，
但王子异在掌握整部电影的调性与节奏感都恰到好处，在压力高峰时给观众来一记回马枪，让你会心一笑，在悲伤到了极点就留下空白，让观众喘息之后继续跟着 Billy 伪装下去。他以现代风格带入传统价值与文化传承的探讨，而这些也归功于配乐所营造出来的冲突与诡谲感，让我们一度联想到《单身动物园》与《争宠》的尤格兰西莫，非常推荐大家也可以去找原声带来欣赏。接下来我们会分享一些有关于《别告诉他》的幕后花絮，相信会让你在看电影时更有感觉哦。Awkwafina 本名林家珍，是中韩混血的知名美国饶舌歌手。她的曲风辛辣，以往在戏剧当中也常常扮演呛辣的搞笑角色，例如在《瞒天过海》《八面玲珑》里的街头骗子 Constant， 以及《疯狂亚洲富豪》里的有钱闺蜜。从小也是由奶奶抚养长大的 Awkwafina， 对于 Billy 所遇到的挑战更能感同身受。她在电影中与奶奶的真挚情感，以及与其他家人互动时的尴尬、压抑神情，都十分绝妙生动，更让她首次担纲女主角就一举拿下了金球奖。不止姨奶奶是导演的亲生姨奶奶，就连里面爱唱歌的狗狗 Alan 也是姨奶奶真实生活中所养的狗狗。而根据王子异透露， Alan 真的只会为姨奶奶唱歌，其他的人都不行。王子异其实在2013年事件发生时就用手持摄影机拍下了三个月的录影画面，一开始的出发点是希望能借由拍摄让自己躲在镜头后面，转移注意力以隐藏情绪，并留下奶奶的最后身影，但同时却记录了整个家族的互动过程，让他后续能够清楚回忆，写下剧本，甚至寄给演员看作为范本，来揣摩每个角色当时的心境。但因为是手持摄影，整段影片晃动得很厉害，所以王子异也不考虑用纪录片的方式来呈现了。看完了今天的节目，是不是更加喜欢这部电影了呢？别告诉他非常的写实动人，风趣幽默，一点都不洒狗血，适当的留下了许多让我们投射与省思的空间。也欢迎你在下方留言告诉我们你的想法哦。我们每周都会有新影片更新，除了订阅按小铃铛之外，也欢迎到 Facebook、Instagram 以及 LINE 上面追踪我们，收看更多那些电影教我的事。